呢位辩才同山东嘅主教练古卡都受伤。比赛第69分钟，山东前场一次罚球，吴桂洲守卫头槌撑龙舟顶中咗门柱，山东嘅李崇益补射得手。不过辩才詹伟判罚越位在先，令山东嘅三分最终变成一分。咁山东班球员同裁判理论，咁几时见过有用嘅？而且韩鹏仲攞到黄牌。假如就咁收场呢件事咧，就好难同贾拿华路视焦炒友抢头条啦。好戏在赛后啊！咁古卡同詹伟发生口角，继而动武，喐手镜头都冇拍到。咁但系后屘两个人都有流血嘅。咁谁对谁错，要分开两部分嚟讲啦。咁首先根据球例，山东嘅入波确实就越咗位。咁虽然贵州守卫系主动发力顶到个波，咁但系开球嗰阵处于越位位置嘅山东球员有个争顶动作，当然防守球员。咁所以就算佢冇直接掂到波，亦都可以认定佢系参与进攻，越位在先，入球无效。而另一方面咧，就算判罚有错，围攻裁判一向都系中国球员其中一个陋习，出到蚀底亦都唔系一次半次嘅事。无论系教练、球员，亦或呢次山东球员声称先喐手嘅裁判，动粗都唔可以接受。咁足协方面表示要通过比赛监督、裁判监督睇埋裁判报告、比赛录像之后，再俾出处理意见。广州电视编辑报道。